光绪皇帝服药后，过没多久就好了。但同样的咳嗽病症，在老年的慈禧身上，却是她迈向死亡的前兆。那如果说是一个过敏方面，它原则上它的痰跟鼻涕都还是属于稀稀跟白白的。那其实有一个方法，我是觉得蛮好用的，就是喝热开水。让我们一起看中医，守护您的健康。